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YJ。今天呢，我们要去住上野旁边的青年旅馆，它叫做上野公园百夫长女性青旅馆，它是只限女性，就在上野公园的对面。我刚走过来，觉得有点小远。如果你是买那种绿色的周游，就是3天券或2天券、1天券的话，那个站口上野的那个站口离这边稍微有一段距离啦。但是如果你东西不会很重，然后慢慢走过来的话，是蛮惬意的。我是蛮喜欢上野这边的，因为这边的氛围我觉得蛮舒适，然后也有一种温馨感嘛，就是很特别，你来过才知道，就跟别的地方不一样。好像每个地方都不一样，但我特别喜欢上野这边，而且这家的对面就是一个上野恩赐公园，也很漂亮，然后有一个很大的湖在附近，就是上野动物园。我很久以前有带我妈妈跟妹妹一起来去动物园，就很开心。我有拍影片，很久以前，大家看右上角的链接，一直记得那次的回忆，还蛮开心的。其实从成田机场来这边，理应来说是最方便的，因为它有直达车，它到末班车也有直达车，它就不用转。而且这附近的药妆店都也蛮便宜的，它没有很低，而且我订到这边其实也蛮便宜的。我今天是周日哦，所以会贵一点点，大概900块。可是如果是平日来的话，只要800块，感觉蛮不错的。我以后可能会也来住这里，好喜欢这里。那我们就去看看房间吧。上野就是一个到处都有熊猫的地方，那我很喜欢这边，因为很惬意又有动物园。如果是用这种卡来的话，银座线走过去有点小远。就如果你是用这种卡的话，旁边其实还有各种其他的站口，但是就不是这个的。它其实是要走一段路的。到了，门口长这样，是女生专用的。Please select your name, English name, please, telephone number for country and nationality. Okay. Thank you. 案内機とスリッパだけ入れていただいて。はい。还得给一张卡，上面有所有的密码。啊，这是电梯，我住在3楼。这栋好像还有按摩，男生是可以去的，就可是住的就女生。这关的有点快，我刚直接被撞到。我是315，所以是在靠窗的地方。一出电梯呢，就要脱鞋子，然后拿起来放进去。这个门是要按密码的。一进来呢，它是一个很长条形的，我的床在左边。哇，我以为看得到湖，看来我3楼还太矮。这边还有可以休息的地方。它的楼梯是长这样，爬上去的时候右边有个手把，还蛮贴心的。我今天是住到上层，然后它的拉帘其实只有一半，还有一个板板会挡住，
会比较有隐私感嘛，就算你没有把它拉起来。我进来了。高度的话有点矮，要小心不要撞到。长度的话，我觉得我165，但大概刚刚好到底了。我这样躺下来就到这边了。左边呢就是一个小电视，居然有电视真的太棒了！也要用耳机才不会吵到别人，它有附是耳罩式的那一种。床位的最外面就有一个灯的开关，还蛮方便的，就不会忘记关。旁边呢有置物架、电视遥控器跟镜子。灯的话呢，它是可以调整大小的，里面也有一个灯的开关，有2个2孔插。它的床单跟棉被跟枕头都帮你铺好了，我觉得还蛮好的。好累哦。我的东西越来越重，它又有点远。它这个床啊是整个偏硬的那一种，但是躺起来很舒服。它的床单啊全部都已经铺好的，枕头跟棉被也是，太好了。注意事项都在镜子旁边 ，WiFi 是不用密码。耶！我是不是应该再换回没有刘海啊？我觉得有点麻烦。还有上次 Vogue 那个没有刘海，确实也蛮好看的。这边超多人住的，然后我订这边，我订到的是900块。今天是周日，周日会便宜一点，但平日会更便宜，是800多块。然后这个高度也是很 OK 的，不会太高，然后也很好爬。我发现对面也有可以挂衣服的地方。我的位置呢也是315，它预设密码不是0000，它会给你一个密码。打开，它这边呢就有专用的鞋盒，要放在这边，不能穿进来。还有2个衣架，其实有点偏窄，那比较高一点可以挂衣服。然后又有附一条浴巾，超棒的，还有牙膏跟牙刷。然后我们去看厕所，厕所在尾端，这样住尾端的人不会被吵到吗？我妈不在啊，厕所是这里，它的门好像蛮厚的。门口一进来之后，就是可以放使用后的毛巾，还有睡衣的桶子，有5个洗手台，3台吹风机。然后我觉得他们非常贴心耶，就是有卸妆油跟洗脸的，而且它的吹风机是蛮好的，是 Panasonic 的中阶的版本。卫浴的话，它是干湿分离，而且蛮大的，其实还有一个篮子可以放衣物，有硅藻垫跟一个小垃圾桶，旁边呢都有扶手，可以挂东西跟扶着比较安全。这个就是我们洗澡的地方，它的空间其实比较大耶，就是跟另外几间比起来的话，它的莲蓬头跟它的水温是左边是热的，右边是冷的，只要2个都开，然后去调节使用。它的莲蓬头是长这样的，算是还蛮干净的。前面居然就有一个大大的镜子，这样很棒耶！一边看着自己一边洗澡，2层置物架、洗发、无人发、洗澡都有，而且它里面也有提供洗脸的跟卸妆的。它的灯非常大的一个，还有一个通风。洗澡的有3间，我觉得还蛮够用，因为礼拜天晚上不知道什么没什么人。然后厕所有4间，它一样也是免治马桶，不是很新，可是很干净。进去的长度蛮长，只是它偏窄，所以如果你进去要关门的话，有点会卡住的感觉。它是后面有洗手台的版本，而且走到最底呢，还有一个洗手台。7楼呢，就是厨房跟洗衣服的地方。一走进去就有3个烘衣机跟3个洗衣机。价钱的话呢，洗衣机是200块，然后烘衣机是30分钟100块日币。这边也有可以丢使用后的睡衣或毛巾。然后再往右边走进来呢，就是一个超大的厨房，我觉得超棒的耶，而且它是有中岛的，然后旁边还有吧台。在右边呢，就有2台贩卖机，还有很多位置可以坐着吃饭。就是我们可以放东西的冷藏库，觉得看起来还蛮乱，要写名字。这边也是可以放食材，他们不负保管责任。在右边呢，就是洗碗槽，这颜色真的超可爱的，感觉很复古。洗碗巾啊，什么都有，还有上面也有锅碗瓢盆，水龙头是可以直接喝的。在右边呢，就有一个烤箱，有一点旧的感觉，也有一点调味料，还有一个很小的电磁炉，上面也有工具可以使用。在右边呢，就是一个微波炉，然后里面还蛮干净的。现在来上野公园散步，就像这样有一个很大的莲花池，在更前面就是动物园。之前来玩就是从那边散步过来，觉得超惬意的。
早安，我们现在来到了公园吃早餐。这边住起来的感觉，床呢它就是偏硬的，睡起来还算好睡啊。通风跟湿度，房间内都很舒服，卫浴的也很舒服。然后卫浴洗澡的呢，水温也很稳定，然后也很快热，空间也很够大，我觉得蛮大的。只是我觉得唯一要注意的地方就是，它有些地方有点容易撞到，所以我刚刚下床的时候就撞到那个头，因为它就是稍微比较矮一点点。进去卫浴的地方，它有小阶梯，我昨天洗完澡下来就不小心跌下来，然后撞到我的脚踝。就痛，所以要小心一点。不过我觉得这边整体来讲真的都非常棒，它是到付2900日币，所以大概900块。然后今天是礼拜日，还不错哎。你也喜欢这一区惬意的感觉的话，可以住这边。我觉得有点可惜，因为我今天就要准备去富士山，在上野没有好好的走很久，或是散步逛一下。下次应该就是专门来这边吧。浅草之类的。那我是历史 YJ， 我们频道里面还有很多住宿跟美食的介绍，喜欢的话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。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我昨天又买另外一个汉堡排，起司在内馅，这个的。我还买了这个沙拉鲑鱼，还有阿元他们说好喝的果汁，觉得没有很真啊，虽然很甜，因为他们真的也有100%，这个没有100%。